这是 Rode 二代，这个是讲麦克风的，然后这是接收 USB 连接到我的设备，然后我现在做一个 Instagram 的直播，加这个直播，然后呢，我等下用这个麦克风讲很小声，然后呢，我就带出去，因为这个麦克风是会被他收到嘛。啊，我等下跑到房间外面去，理论上应该是听不到才对。如果没有接收的话，应该听不到。好，我先夹起来，夹到我的身上，这是我的身上。好，那我用这一只手机去看直播。再一次。好，这边要开始直播，那我要讲很小声。Hello Hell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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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。好，这边要开始直播，那我要讲很小声。Hello Hello。我现在的Rode的麦克风离房间很远。好，这边要开始直播，那我要讲很小声。Hello Hello。我现在的Rode的麦克风离房间很远。哦，应该都有听到声音吧？